嘿嘿嘿，long time no see。那么在这一期节目里面，我会向大家介绍我最新的吉他 PRS Studio。还买包吉他。这把吉他是在去年2022年11月份到的，因为那时候我在巡演，所以现在才做这个开箱视频。然后简单的介绍一下这把吉他的配置。首先，这是我的第一把不是 Ten Top 的 PRS， 同时也是我的第一把单单双的电吉他。我觉得我这把吉他的 Top， 也就是枫木的贴面，在颜值上不会比 Ten Top 的差。主要有两种原因吧，第一种就是木头的纹路，大家都知道每一棵树的木头纹路都是独一无二的，然后再加上这个颜色，那么我这把 Studio 的颜色叫做 Charcoal， 中文的翻译叫做木炭。好，那么我记得我第一次打开琴盒的时候，毫不夸张的说，的的确确有被惊艳到。我一共有四把 PRS 的吉他，但是只有这一把是第一次见的时候会被惊艳到的，其他三把都是 Ten Top， 唯独这一把不是 Ten Top。 那么这把吉他的配置我就挑重点来说。首先 Tuning Keys， 我将原来银色的 Tuning Keys 换成了同样也是 PRS 叫做 Fox Bone， 如果没有记错的话的 Tuning Keys， 因为原装的那种银色的我实在受不了，因为那种质感真的比较差，换了之后就完全就整个档次就上来了。那么同样的，我另外一把 Paul's Guitar 也换了同样的这个 Fox Bone 的这个 Tuning Keys 的，如果你们看过我之前的视频的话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就要介绍拾音器了。那么 neck 还有 middle 是 narrow field 的拾音器。其实用文字语言来表述的话，那么它的音色就是说比单线圈就是 strat 那种经典的音色会更加肥更加大一点。但是呢，我觉得这种感觉是需要你弹过了才能知道的。它有 P90 的这种一些特点嘛，然后再加上 Strat 的一些特点，给我的描述会是这样子。然后这个 Bridge 的 Pickup 就是 5815LT 的 Humbucker， 跟 McCarty 我的另外一把 PRS McCarty 的拾音器是一模一样的。我顺便可以分享一下，其实一直以来我不怎么喜欢单单双吉他的原因，虽然我没有玩过很多的单单双，但是我玩过了单单双吉他，很多时候对于我来说比较主观啊，很多时候就是给我感觉，当我从单线圈切换到
琴桥拾音器，就是 bridge pickup 的时候，就感觉换了一把吉他那样子，这是我不喜欢的。但是呢，这把 studio 是没有这种感觉，是几乎没有这种感觉。我会觉得很流畅，就是一切换到bridge humbucker 的时候，那个音色就从neck 也好 ，middle 也好，其他这个档位也好，一切换到 bridge 的时候，我都觉得很自然的感觉，不会说哦，我好像换了一把吉他那样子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特别喜欢这把吉他的原因。然后补充一下，这把吉他的重量是 7.6 磅。那熟悉我的小伙伴们都知道，我对重量会比较 picky， 就比较挑剔的。那么这一期的视频到此结束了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，包吉他，拜拜。